今天要来尝试把便利商店的食物改造成一道道美食，用这些食材好好创作一下吧。这里先把蛋打好备用。再来处理我们今天的主角三角御饭团。今天想要改造它的外形，还要摆盘，所以我就把它一个一个拆开。这次准备了3种口味，想要试试看这种做法是不是每种口味都适合。第3种口味是龙虾沙拉，先偷偷告诉各位，其实这个口味真的不适合佐热的。我把其中一种口味先切半，想要把它拼成长方形的形状。那这里其中一种口味呢，我把它拿去烤箱烤。撒上一些胡椒和盐巴，这样子在烤的时候会有特殊的风味。好，那我们这边进烤箱是180度上下火烤15分钟，上色即可。这边准备沙拉，因为前面拆封的时候没拍到，那就是把沙拉拿出来之后拌一点酱，再来把品客打碎放下去，任何一种喜欢的饼干都可以，主要是增加那个口感，就像外面沙拉放烤过的面包丁一样。那搅拌完成装后，我们就先放旁边备用。这边我们来准备饭后甜点，布丁加早餐麦片。加上这种麦片呢，是想要让布丁的口感
更多样化。这边准备完成之后，我们就先放一边备用。因为海苔粘着饭蛮久的，所以会有点润润的，可以把它烘干一下。这边我们来开始煎饭团。煎饭团的时候，火要稍微控制一下，就想办法让它上色上的均匀就好。差不多这样的颜色就可以起锅了。在做的时候记得塑形要先把它捏好，不然就会这样散掉。再来我们来煎蛋，做那种有一点类似蛋包饭的感觉。煎蛋的时候油温够，会比较不会粘锅。虽然这边形状看起来跟想象的不太一样，但说真的，意外的还蛮好吃的。那这里我们要完成甜点最后的步骤，淋上牛奶，布丁加上早餐脆片，这样的口感其实真的蛮好吃的。但是缺点就是真的有点太甜了。那这是今天的料理，这样一整套搭下来其实也不贵，但真的意外的非常好吃呢。甜点和沙拉，这样也是意外的享受呢。那今天的料理就到这咯，想看什么其他料理都可以在底下留言哦。那我们下集见咯，拜拜。